你们可以去买一个那个，那种奶泡机，又不用买菜啊。咋不用买嘞？如果在录视频，爸爸。朴露斯老爸颜值高，像韩国欧巴，无意间乱入女儿影片，反应超搞笑。阿父。啊。你看，如今咱家什么都不缺，能退便退了吧。这种辛苦事不去也行。我是实在是聪慧之极呀、啊！朴露斯靠着星汉枪弹人气不断飙升，剧中还有个超蠢他老爸，戏外他老爸也是个女儿傻瓜，重点是超潮的。我的爸爸爸爸你最帅，全世界就你最帅。朴露斯先前曾曝光爸爸的帅照，乍看还以为是韩国系欧巴呢，他也加码出卖老爸年轻的帅照，侧脸还颇像狂野的王杰，还放闪爸妈结婚20年的对比照片。爹，他也时不时会在日常影片晒一下老爸近况，然后有时候会觉得说，还不如回家来我自己做的，因为你们可以去买一个那个，那种奶泡机，又不用买菜啊。咋不用买嘞？如果在录视频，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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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那个录菜吗？号码啊，随便买一点，拜拜。我亲爱的妈妈，我们去参加我爸的生日会，我们是分两批走的，我跟我妈一块儿，但我爸爸他们中午就已经出去聚餐，然后因为妈呀，成都的风准备好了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.Happy birthday to you. 吹蜡烛，吹蜡烛。朴露斯爸爸不仅外表潮，还是口袋很深的企业家，知道露丝怀抱新梦也无条件砸钱支持。朴露斯也很给力，靠着生动演技重拍网络剧，慢慢成为家喻户晓的演员，没给老爸丢脸。露丝之前上奔跑吧节目玩游戏环节要call out时，没见的话你就把他拉黑。我爸爸，喂爸爸，哎女儿，哎你在爪子我在打麻将。叔叔你好，我们是露丝的朋友。那个、给你打招呼，你不回应一下人家来成都那些啥？好，我知道。到时候来，爸爸都给你们安排，我们到峨眉去玩几天啊。